这个虾爬子呀，买回来以后不要蒸着吃或者炒着吃了。今天呢，老弟教你个不一样的新吃法。首先将虾块用菜刀从中间切开，全部切好以后倒入料理机。重点，1斤的虾爬子我们放入2两的水，然后扣上盖子，放上电机，高速旋转2分半左右，将打好的虾爬泥倒在屉布上，然后再用我的左手把虾爬的汁儿给它挤出来。挤完汁儿以后，这个虾爬的壳我们留着备用。将洗净的韭菜顶刀切末，切好以后放入碗里，再将空碗中打入1枚鸡蛋清，然后用筷子充分的搅拌均匀。第二步，起锅烧水，水开以后加入1勺的精盐、1勺的鸡粉、半勺的胡椒粉去腥。水开以后淋入少许的水生粉，打个薄芡儿。这样做的目的，虾爬丸它不沉底儿。再次开锅以后，转圈倒入鸡蛋清，待鸡蛋清成熟时，我们一定要开小火，用手勺将虾爬丸一个一个下入锅中。我们在做这道汤时，一定要先加口后打芡，这样做的汤啊它不浑。再一个，一定要小火下入虾爬丸，这样煮的虾爬丸啊非常的鲜嫩。我把做菜的重点和窍门都分享给大家了，就是希望大家给个免费的小红心。宇哥在这祝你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。全部下入以后，再次开锅，我们立马关火，煮制的时间不宜过长。第3步，将煮好的虾爬丸盛入碗里，再放入少许的香油，这小味儿啊挠下就上来了。这虾爬子以后在家像我这样做，汤鲜味美。最后呢，还是那句话，关注我呀，说不定还真有点用。